这新手团我是带不动了啊！最后一件装备，最后一件装备，有没有人要了？巨龙风暴胸甲、板甲，有没有人要？怎么没人说话呀？这干嘛呢？这是在这死者的灰烬，这是干什么东西呢？什么玩意儿？嚯！哈哈，这来打副本来了，这哎，干嘛呢？都在这儿啊？这是一个个的。不是，不要装备就搁这钓鱼是吗？钓什么呢？这是就是岩浆里边钓鱼啊，钓了一堆死者的灰烬，那可不都是死者的灰烬，一堆骷髅脑袋，你这钓的都是什么玩意儿？这妈，钓鱼佬真是，哎呀，说点啥好呢？那天早上起来，笨熊给我发一张截图，周四 CD 刚更新，整个大浪然那池子里边全是鱼钩，全是人呐，都搁那钓鱼啊！你们天天的正事不干，天天钓鱼，要不要了？最后一件装备板甲呀，说话呀！这个，哎，踢的，行，没事拉走。这没法整这些。走啦，别钓了，下一个本了，我的妈！走了，哎，把武器都换上啊，别掏个鱼竿打 BOSS， 得打鹌鹑，别钓了都，哎，我的妈！怎么又开始了？这没完了吗？你，哎呀，我。